Hello， 我是薛零六。备份有分成两种，第一种是使用云端，第二种是使用电脑。那我今天是要来分享要如何移除在电脑里面的手机备份资料。今天分享的电脑是以 Mac 为主。首先呢，请将滑鼠移到左上方的苹果，点选关于，视窗打开后选择储存空间。在这个部分，你会看到你现在硬碟里面总共使用了多少。接下来按下旁边的管理，跳出这个视窗以后呢，你们可以看到左边的倒数第四个的部分有一个 iOS 档案，点下去你就会看到你这台电脑里面总共备份了几台 iPhone 的资料，包括 iPhone 的备份的档案大小都会清楚的写在这里。选择你要移除的档案，点下去以后呢，它就会跳出一个弹跳视窗，询问你是否要真的移除掉。请注意哦，如果你按下移除的话，就没有办法再进行还原的动作咯。那我现在确认这个档案我不需要了，我按下移除，这时候你视窗上面这一块会在跑，你的容量会慢慢增加。四个选项，现在只剩下三个，已经确认完全移除。有不需要的 iOS 备份档案，都建议你可以移除掉，让你的电脑能多出更多空间哦。开启 iTunes， 打开以后呢，请将滑鼠移到左上方，选择偏好设定，点下去以后，你会看到偏好设定里面有一堆选项，请直接选择右边倒数第二个装置，点下去以后，它一样会出现你这台电脑有备份哪些 iPhone 资料。当你将滑鼠移到这个 iPhone 的选项的时候呢，它会出现一个小视窗，上面会显示你这台 iPhone 的机型，所以呢，你在移除的时候也不用怕你会删错哦。若你要移除的话，点选下面的删除备份。今天分享的两种方式都是可以让你移除电脑中的 iPhone 备份资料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影片记得按个喜欢，可以将影片分享出去。那我们下次见哦。我的影片分成三种类型，软体教学、穿搭开箱、插图分享，无论你喜欢哪一种，都欢迎你直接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拜拜。